秋冬季节早晚温差大，孩子呢就非常容易着凉，紧跟着就是而且呢还会流鼻涕。作为妈妈一定要牢记这碗汤，每一次我都会先煮这碗汤来给孩子喝。说实话，你还真别说，效果还非常的棒，一天喝2次，连续喝2天就见好了。它主要是由内而外的把肺部的寒气去除到体外。接下来的视频内容更加的精彩，大家可千万不要错过了。跟着镜头把这款汤的做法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。做法超级的简单，效果却非常的好。如果你是和我一样有孩子的家庭，建议先点赞收藏起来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我们所需要用到的食材有带皮的白萝卜和带根须的大葱。接下来加入清水，要将它清洗干净，然后再加入1勺食用盐，最后再下手把白萝卜搓洗干净。俗话说得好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可想而知这句话的含金量是有多么的高。因为今天的这个做法我们是需要带皮一起制作的，所以一定要把白萝卜的皮彻底的清洗干净。食盐具有颗粒性，它的摩擦能力也非常的强，而且还能起到一个消毒杀菌的作用。它能利用食盐的颗粒性，把萝卜皮的表皮彻底的搓洗干净。我奶奶从小就告诉我病从口入，因此吃的东西一定要保持干净卫生，这样对我们的身体才不会有所伤害。特别是大葱根部有须须的地方，一定要把它掰开来彻底的清洗一下，里面会藏有泥土、泥沙、脏东西之类的。洗着洗着，这盆水就已经变得非常的脏了。再次把它放入清水中多淘洗2遍，直到把里面的水洗至清澈为止。这样吃进肚子里面就放心多了。尤其是大葱根须里面，一定要把它多清洗一下。先把大葱处理一下根部的地方，先切下来，再将它改一下刀，这样能更好的释放出里面的营养和作用。再把大葱切成片。没想到厨房里经常用到的大葱，今天和白萝卜搭配在一起，竟然有这么厉害的作用。切好后先装入碗中备用。白萝卜我们取根部的1/3就可以了，先把它切成厚厚的薄片子。白萝卜的根须可千万不要扔掉了，它特别的好。最后改刀切成粗粗的细丝。白萝卜是秋冬季节最受欢迎的蔬菜之一，用它来炖萝卜排骨汤、清炒、腌萝卜都是非常营养又好吃的。切好后装碗备用。最后再准备3到4片的生姜，生姜最好带皮一起食用。生姜的姜皮属于凉性，姜肉属于热性，两者正好可以中和，效果会更加的显著。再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的倒入砂锅中，白萝卜的根须也一起放进来，然后再往里面加入适量的清水。水的量一次性要加够，中途不要再加水，要不然会直接影响它的口感和作用。在这里没有砂锅的话，也可以用电锅或者是养生壶都可以，但是千万不要用铁锅。用铁锅煮出来的汤水不仅有股铁锈味，
而且吃上去的口感和作用还有效果都不那么好了。再给它盖上盖子，开大火让它煮开。水开之后再转中小火给它煮上8分钟左右，这样无论是从口感、营养、效果、作用方面都会更加的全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哇，好香哦！一股热气腾腾的萝卜清香味，还有生姜的姜辣味，包括大葱的葱香味扑鼻而来，整个厨房都散发着食材的香味。现在锅中汤水的颜色明显比之前深多了，由之前的白色变成了淡淡的淡黄色，这足以证明里面的营养成分已经充分的溶解在水中了，也彻底的煮出来了。煮制成像这种状态就差不多了。俗话说，点红心是情分，不点红心是本分。今天有缘刷到这个视频，你就帮我点一个呗，也让我欠你一个大人情。祝你和家人身体健康，事事如意。出锅前，我们再根据自己的口味往里面加入一点冰糖，增加它的口感。因为这款汤喝起来的口感不咋地，加入了冰糖可以使小朋友乖乖的喝掉它。冰糖最好选择这种黄冰糖，市面上还有一种白色的。黄冰糖的营养价值要大大的高于白冰糖，所以大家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把冰糖融化之后就可以了。最后关火继续给它焖上5分钟左右。以我多次经验得出的结论，家里如果没有老冰糖的话，也可以换成红糖，它们的效果都是一样的。但是大家千万要记住，不能加白糖。把食材稍微放凉之后盛出来，装入碗中，就可以美美的开喝了。假如你平时时不时的有那么几下，就比如说是这种声音包括流鼻涕，这款汤水大人和小孩子都可以喝，它的口感喝起来也是甜甜的，小朋友都会接受这种口感，因为里面放了冰糖。这款汤水比外面的那些奶茶饮料喝着健康多了，喝了只有好处没有坏处。一天喝2次，坚持喝2天，就会有你意想不到的效果和惊喜。要补不如食补，3分医，7分养，10分防。俗话说得好，是药3分毒。这款汤水没有任何的科技与狠活，都是一些健康我们平时买得到的食材，却有着我们想象不到的效果和作用。特别是家里面有小朋友的宝妈们，这款汤水值得你们拥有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点开我的主页可以看到更多的养生知识和生活小技巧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